是齐无极，全军戒备！怎么，见到先祖，尔等还不下跪？你设计残害小轩，要取他心脏，残忍至极！你不配做奇门宗先祖。可惜你只有一个元神，要不然你也是不错的药引。交出齐小轩，否则我将这儿夷为平地！少跟他废话，他现在已经不是人了。 确实不是人，他是妖。真相我们已经知道了，五百年前的巅峰谷，并不是世人所说的妖邪诞生之地，而是守护四方的神灵居所。是他杀害了大山神，玷污了四海之源，致使明海泛滥。 用妖术蛊惑众人和山神瑞兽，让人和所谓的妖自相残杀，他才是罪魁祸首。我们都被他编造的英雄传说欺骗了，流传至今斩杀妖帝的除妖仙族，才是真正的妖帝。他没了心，受到诅咒，不能离开巅峰谷半步，否则就会受石化之苦，所以才设计层层圈套。他要的就是齐家双生元神的心脏。 离开这里，这才是他真正的目的。<laughs> 你说的没错，但这都已经不重要了。你们现在知道真相，已经于事无补，因为你们每一个人都会死在这儿，而我的英雄传说会随着我回到大陆，继续传送。 绝是关键，拿金刚诀。 被这荒无人烟的地方困了五百年，没人能阻止我离开。颠倒黑白五百年，知道自己什么没心吗？这就是上苍对你的惩罚。上苍，上苍无言。所以我要改变这一切。如果我拿回我的心，一切都会回到从前的。有我们在。 别垂死挣扎了，很快就会过去的。 是吧？没事，妹子，你快去帮虎子和小轩他们，这里交给大哥，放心。那就交给你们了，保重。玉、嗯、<noise> 晴，二帅。 早就和你们说过了，我是神，不死不灭。你们这些凡人妄想与神对抗，真的是太天真了。无论如何，你们只会成为一个失败者。死亡并不可怕，比死亡更可怕的是五百年的孤独和冷。你想尝试一下死亡的滋味吗？ no <coughs> 大马上，马上，玉清，马上，马上，玉清。 金莲种在我的体内，就是为了要解救天下苍生，也就是我此行来的使命。胡子，小雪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难过，是你们，是我这辈子。 最开心的事，你们一定要活着回去，一定要活着回一。去雨晴，雨晴，雨晴。 为国王报仇！伏龙国的兄弟们，誓死战斗！巨龙国勇士列阵，是。是 这么蠢，明知刀枪对我没有用，还要刺。我知道。嗯 赶紧走！你打不过他的。除妖。 我回不去了，胡子，你听我说，你一定要平安的把大家带回去，你答应我，你答应我，我,我，我会把大家都带回去。 好，是，胡子，你记得我说过，我想当一棵树吗？我记得，这是它的种子。 你把他带回去，就当他是我。你说过，你会在扶桑花树旁边开一家小酒馆，你可不能食言。我说过。 旁边就是好美的扶桑花树，上面有好多花呀，好美。 知道吗？知道。